台风来袭，总统赖清德周二坐镇灾变中心时，也特别点名了花莲县长徐祯蔚，因为撤离保全户的人数都不拢。徐祯蔚所说的实际撤离人数跟地方提供给中央的资料有落差，让总统要求地方政府应该要确实的来掌握数字。好，对此徐祯蔚也出面缓颊，说他不委屈，说总统是因为数字不同而表达担心，最重要的是要做好防灾，全力撤离保全户。高雄市所报来的预计撤离的人数跟实际累积的撤离人数相当的精确。山土尔台风来袭，南部首当其冲。歌会中泰一早坐镇灾变中心，大赞南高屏精确掌握撤离数字，因为前一天，我们就是撤离3000多个。贵县应该要优先撤离的人数要到8000多位。赖总统随堂考，但花莲县长徐祯蔚给出的数字3000多人，却跟赖总统手上花莲县府自己呈报的8000多人有相当大的落差。我想这也是总统关心嘛，这个8000多是数字的累加，因为一淹水区还有一成为孤岛区，很多的这个人数可能会重跟我们的大崩塌浅势溪流区。这是重复的。徐祯蔚亲上弧线澄清，但内政部又揪出花莲县府给出的数字不够精确，有急在人不在的问题。请花莲县政府再报所谓的急在人不在，要再确认清楚。总统是希望，如果人数没有办法按照原来花莲县政府所报上了那么多的状况之下，需要国防部或者需要消防署派其他的人员来帮忙，才被赖总统提醒，马上就被发现。内政部第十次工作汇报，花莲撤离人数清测从8000多下收到5082。内政部也强调，无论是哪个数字，都是由花莲县府自己提供呈报给内政部的。户籍人口有5000多人，那现在住在实际居住者是3000多人，那我们也实际撤离了3000多人。中央指示后，各地方政府绷紧神经，提前因应，把可能的灾害降到最低。记者陈敬燕，花莲新北综合报道。